新人王叔叔啊，力绝不爱。哈哈哈！幸福美景三元的，你是白娘子吗？不，我是小笼包。天哪，那你孤儿，你的手怎么了？我不是孤儿，我是尔康，一个破碎的我，怎么拯救一个破碎的你呀、啊？把你的铅笔拿下啊，不对，小笼包快把你的筷子拿下来。我也是挺拼的，开心吗？还有开心。我跟你说，待会儿今天晚上又有工图了。哦，没有拍我吧？肯定拍了你的。好了，小咖秀。其实我们没有玩过小咖秀，对，就是现场玩了一下。哎呦，好乖哦，宝贝，么么哒。太恶心了，我也哎呦，我装作听不懂的样子。那灰灰呢？你玩过小咖秀吗？没有。啊、天哪！九九，你玩过小咖秀吗？你在问谁呀、啊？天一，你玩过小咖秀吗？我的唯一。没有。没有。我就问你们谁玩过小咖秀？没有。没有。没有，九九明明玩过。九九。九九，你不要装作你听不懂的样子。你喜欢我你就说，你不说我怎么知道我喜欢你啊？我又不喜欢你啊，你干嘛要这样说？我说我喜欢你，我不喜欢你。黑风雷，什么鬼？我们叫无缝接插，好那个这个叫九九玩那个小咖秀有什么感想吗？有没有什么感想？就是这种看脸的软件根本不适合我来玩，不看脸的。哎呦喂！合适，让你们这种有颜有什么的有颜值的人来玩比较合适吗？对吧？聪聪，对聪聪，你为什么不玩小咖？你玩小咖秀吗？我不玩。你为什么不玩？你这么好看，理由和小咖秀一样。为什么你长这么好看？为什么不玩小咖秀？我觉得这个不适合我，像我这么正统是吧？我只要看得很开心就可以了。至于玩不玩这个吗？看心情。一个一本正经的饭桶。对，一本正经的饭桶。他说他不玩是什么原因？他说他很正统。那不玩的人就不正统了吗？没有啊。哎呀，你告诉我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来，大家现在翻一下微博，所有前辈啊什么玩过的。完了。哇。哇。已经。下面评论一下，四七少雪聪说。哒哒哒哒哒哒。哎呀，不要再带节奏了。错了。我觉得。你经常给我带节奏是什么意思？你喜欢我是不是？我错了。你是不是喜欢我？喜欢我你就直说。黑风雷。好了啦，我不玩了。就是有没有？就是我看看。我觉得新闻不是经常拍那个腹黑的新闻什么？一件一件的。我觉得你挺适合小咖秀演一下的。啊，小咖秀是什么呀？啊。不是你这你看，我跟你说啊，你这么说小咖秀会很伤心的，因为他给了我们代言费。哦，你是哪来得到的消息？有官方确认吗？我猜的。完了，灰灰，你帮我告诉我小咖秀是啥？小咖秀就是一款就是。你圆吧，我圆不下去。一款 iPad 派，然后就是利用我们的大众传媒。对不对？用这个微博这个平台广泛的传播。吹了吧，又吹不下去。来来来，来解释一下小咖秀是什么呢？我没有玩过，真的不知道。你啥怎么知道 SH48 是什么？哦，你们都要说玩过。对，你不然为什么不接不下去？为什么不按我们说好的台本出牌呢？不是说好大家每个人都要演一下的吗？不是每个人都玩过吗？你们这么说小咖秀会很伤心的，你知道吗？大头，你再这样做，我们的赞助费就没有了。快点，快点！哦，真的，小咖秀特别的好玩，我玩的特别的开心。对，那么陈丁，你来演一段吧。让他来演一段。为什么是我们？因为你比较适合，因为你长得可爱。我长得像迪士尼是吗？对。好吧，你需要人配合吗？当然了，笨笨。那我是不是要让一下？来来，什么？笨笨，我来演一段。你为什么啊？不为什么，我们今天早上出来，不是今天早上，好，今天下午出来的时候不是一样的发型，来一个发型吧。嗯，让我想想啊，我要开始了。谢派大同学，怎么了？你为什么跟本老师今天顶着一头一样的棉花糖？因为你就是我心中的棉花糖。哎呦嘿，小丫头，小丫头骗子，嘴还真甜。
小心老师吃了你啊！老师在吃我啊！去一边去一边去，好快点！怎么？什么？然后我们就也圆不下去了，不然这样子的，哎，我们这个样子，我们来现场搞个音浪活动，希望他来录小咖秀的鼓掌。谢天一路小咖秀的鼓掌，希望三星文路跳过我。你为什么跳过我？看不见你。希望三星文路，等一下，我来模仿一下李菁那天在汪苏房间里干的事情。啊！汪苏的熊夹在我的胸上。天哪！我哪里这样？我一直很温柔的。现在才下午呢。哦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晚上再说嘛。大头为什么这么不矜持？希望让他来录小咖秀的鼓掌。他怎么坏了吗？不要暴露，不要暴露我们的那个，就是后台的这些内幕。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我好开心啊！我们怎么演下去了？你还没有说匆匆的。李菁，这俩还没说完，你让他俩演完呗。哦，还没说完，还没演完呢。其实我刚刚没有演完。啊，是这样，不用演了。因为既然他已经那个是吧？这是不用了，不用了，来来吧，回去了。这是我要看。哎，那我就这样来吧。我要看，快什么？已经不用了。对，已经不用了。我刚刚演一下吧，马上演了。演完了。演完了，演一下。你好矫情什么呢？快好凶。快好吧，那我们快点结束吧。啊，从头来啊，从头来。大家刚刚什么都没有从头来呢？就从头来呗。那好吧。谢派大同学，说你为什么今天跟本老师顶一回一样的棉花糖？是我心中的棉花糖。哎呦喂，小丫头片子嘴还挺甜啊！知道为什么你的头发散了吗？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台上只能有一个人是这个发型。凭什么呀？我该怎么说？你不是对过台本的吗？等一下，我没说完。嘿，我们赶快。我罚你，给大家撒个娇。不要啊！结束。快撒娇！不要！快撒娇！好烦啊！这两个人真的是吵死了。其实他原本是这样的，没有胸的人是不能说话的。聪聪，快说话吧，我们要开始了。哦，等一下，想看聪聪录小咖秀的，鼓掌。好了，只是想看而已，我录不录看心情。没有，我现在心情挺好的，但是现在又不能录，是吧？所以接下来请欣赏《期待相遇》吧。